光影二三事，成年人的睡前小故事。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阿月。不知大家对日本的神话传说了解多少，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有爱的作夫童子。2012年的日本岩手县，这天晌午，交错的枝丫尽情舒展着，它们在风中相撞，沙沙作响。经过一路舟车劳顿，高桥带着全家终于抵达目的地，搬进了乡间的一座古宅。这里隐于山野，远离尘嚣，耳畔只有蝉鸣。与一家人曾挤在东京的那间狭小公寓不同，宅院内饰宽敞，配有许多新奇物件，完整独立的料理台、地炉，屋外还有一片松软土地供以耕种。在钢筋水泥的大城市待久了，难免会觉得压力倍增，如此健康亲近自然的机会是多么难得。高桥只觉这个家搬对了，然而偏僻的乡村，淳朴的生活方式，对于其他家庭成员来说却充满了不适感。女儿子美的意见尤其之大，她一直闷闷不乐，在看到晚饭仅是一碗清汤挂面时，内心的不满更是飙升顶点，撅起的嘴能挂上一瓶酱油。这时昔日好友打来慰问电话，奶奶程代却不愿接听，都已经搬进乡村了，便懒得再与曾经那些人虚以为宜。与拥有热水器的大城市不同，在这个小小乡下，就连洗澡也需要用柴火烧水，这对住惯城里的父子俩无疑是个艰巨挑战。好在奶奶程代有着丰富的生活经验，只见她对着风筒轻轻一吹，火光瞬间腾起，照亮了众人脸庞。儿子志也年纪小，活泼好动，很快便适应了充满趣味的乡间生活。夜幕降临，他泡在澡桶里，温热的水流拂去一天的疲惫。然而志也却在此时通过飘渺的水汽对上窗外那张稚嫩脸庞，这下的他瞬间丢了魂。姐姐子美却显得心不在焉，和其他人一样，他认为这不过是小孩子自己吓自己罢了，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子美眼下还有更烦心的事要处理，他告别了昔日同窗好友，然而收到的手机短信并非祝福之词，而是一连串的幸灾乐祸。他们很庆幸不用再与子美相处，这一真相让子美倍感悲愤。他将临别前朋友们赠送的祝福卡片愤然撕碎，意识到那些所谓的友情竟然如此虚假。举家搬至这座乡村，其实是高桥开发的食品销路不佳，被东京总部贬值，调往岩手县分部担任科长。考虑到生活费用负担，高桥这才选择了郊区的一栋旧宅。职场上的不顺并未压垮高桥，相反，他却以乐观的态度迎接未来。次日清晨，高桥准备去分部报道，他迎着朝阳穿过碧绿田野，开启了新一天的好心情。父亲一早就出门上班，子美也并未闲着，他即将去新学校报道，面对新环境，子美心中充满忐忑。老师和蔼吗？同学们好相处吗？大家会喜欢我吗？子美鼓起勇气向同学们介绍自己，没曾想鞠躬弄乱了发型，俏皮的冲天辫引得台下同学一片哄笑。子美站在台上手足无措，她不明白同学们为什么要笑，只是那颗拘谨敏感的少女心却在此时破碎一地。与此同时，妈妈石子正带着弟弟志也走访周围邻居，这里地势偏僻，人烟稀少，就连最近的一户人家也在百米开外。通过交谈得知，那间旧宅的上一任租户是外国人，他花了大代价翻修，然而仅居住不足一年便匆匆离去，这究竟是为什么呢？石子怀揣着疑惑回到家中，却发现程代正对着地炉不知道在摸索着什么。原来在他们刚刚外出之时，地炉发出了动静，程代想要一探究竟却一无所获。正巧石子想要外出购物，便想喊上儿子陪他一同前往，可搬来这个新环境后，人人都像是有做不完的事。尽管志也既不用上班也不用上学，但眼下的当务之急还是找到一群新玩伴。他拒绝了母亲，来到一处足球场，那里有许多年龄相仿的孩子，志也远远地望着他们，不禁思考自己该如何加入他们呢？部门为新来的高桥举办了接风宴，然而这顿饭吃得并不轻松，主管竟直接交给高桥一个艰巨的任务，想要挫挫他初来乍到的锐气。超市 JOIS 是当地有名的企业，只要与他们打好关系，公司的产品销路就不用愁。可超市老板也是出了名的难相处，
高桥虽然心有戚戚，但还是一口应下。只是在回家的路上，他感到自行车的踏板异常沉重，仿佛每一步都充满了艰难。或许这就是成年人世界的艰辛。但为了不让妻儿担心，高桥临近家门前，借着夜色重新打起精神，用笑容回应了家人的等待。可今晚却不能洗个舒舒服服的热水澡了。石子十分疑惑，他明明点燃了柴堆，为何那团火总是在不经意间熄灭呢？可眼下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处理。晚上夫妻俩相处时，石子想起白天收拾女儿房间时那张撕碎的卡片，心中满是忧愁。曾经无论是住在多么狭小的公寓里，大家仿佛都能了解彼此，如今在这种宽敞的房子里，一切反而变得散乱。石子不知道女儿究竟遇见了怎样的困难，这种与家人的距离感令自己也始终觉得空落落的。然而自从搬进新家后，怪事就一件接着一件。窗边的人脸，晃动的地炉烤架，烧不热的洗澡水，如今就连吸尘器也不知为何总是被拔去插头。石子心头逐渐涌上一股不安。这时屋外的动静吸引了石子的注意，原来是菊池婆婆在院内埋葬小猫。出于礼貌，石子邀请菊池进来喝茶，没曾想地区长与另一位婆婆也在这时登门造访。家务还没忙完，诡异的现象也没找到根源，石子又要忙着招待客人，而长辈们叽叽喳喳的方言更是令他一头雾水。石子忍了又忍，才勉强按下烦躁。昨天接下任务，高桥一早便赶去超市 GOIS， 忙着与老板景田打好关系。办公室里人来人往，他将头几乎低进尘埃里，只为向景田表示自己调动近一周还未来拜访的歉意。然而景田却对此熟视无睹。今天初步的交涉并不如意，但高桥还是回家向妻子汇报一切顺利，毕竟他可是一家之主，只要家人吃饱穿暖，这点苦又算什么。石子今天却接到一个大任务，地区长今天前来拜访，便是委托他替自己去处理这片地区的各项人事。这样费心费力的工作，加上近来的种种异象现象，令石子有些力不从心。她忍不住向丈夫提议搬进市区公寓。女儿子美也在此时爆发，她受够了昨天班里人对她的嘲笑，自己与这群乡下孩子格格不入，在这里的每一天都很难过，子美只想离开。其实高桥也并不像女儿指责的那样，住在这里只顾自己高兴，生活的压力、家庭的责任都担在这个中年男人身上，他同样不好过。可高桥自认为没有资格抱怨，因为如果他都倒下了，又有谁来撑起这个家呢？然而妻女的不是他都看在眼里，高桥不禁开始思索，难道搬到这里真的是个错误吗？到了晚上，子美正百无聊赖地打发时间，镜子中却突然出现一张孩童的脸。子美瞬间被吓得魂飞魄散，尖叫声很快引来父母。可经过一番搜查，房间里却什么也没有。但考虑到家人的身心健康，高桥最终还是同意在市区找个新住处。于是一大早，石子便进城寻找房屋中介，将搬家尽快提上日程。志野与母亲姐姐不同，实际上他很满意这里的生活。等到石子出门后，志野便来到了上次的足球场，这次终于鼓足勇气表达了加入足球队的强烈意愿。家宝作为足球队的队长，解释他们其实是在为地方球赛进行备战训练。志野并未退缩，尽管自己只在电脑上玩过足球游戏，但真人上手应该也不过是手拿把掐。可现实还是给志野的幼小心灵带来了一些小小打击，他在传球和防守方面均显得力不从心，这令志野倍感挫败。好在家宝十分善良，同意了他以后常来练习的请求。就这样，志野顺利结交到第一个好朋友，成功与当地孩子打成一片。训练结束后，志野向家宝谈起家中的怪事，家宝却并不惊讶，他很清楚那其实就是作夫童子。作夫童子既不是妖怪，也不是神灵，当地人很难用一个词汇去形容他，可他就是这么一直存在着。家宝小时候也见过作夫童子，他劝告志野不要告诉大人这件事，因为他们只会将这些当作是孩童的呓语，大人只相信自己看到的。今天又是忙碌的一天，等高桥回到家时，
月亮已攀上枝头，可他还顾不上自己，看到女儿房间灯还亮着，便想与子美聊聊她最近在学校的事情。然而子美对于父亲搬家的决定还是存有几分不满，面对女儿抗拒的回应，高桥只得讪讪作罢。幸好还有妻子为他精心准备的饭食，可以慰藉疲惫的身心。石子却在这时留下几张传单，这是今天他看上的两处房源。传单拿在手里轻飘飘的，可那上面用油墨印刷了两串数字，却使得高桥肩头的担子更重了几分。失去的租金不便宜呢。新的学期迎来尾声，姊妹还以为这不过是平凡的一天，谁知放学后竟被同学们簇拥了起来。原来他们想拜托姊妹代表班级参加下学期的游泳比赛。他们想起姊妹刚报到时的发型，纷纷称赞她就是班里的作夫童子，这可是传说中会带来幸运的护身符。姊妹这才明白同学们其实对她并无恶意，而她也很荣幸能为班级增光添彩。望着眼前充满善意的同学，姊妹搬来这里后第一次真正品尝到快乐的滋味。旭日从枝干间隙中铺洒下来，细微的碎光在地上偏切，志野躲进这片避暑圣地，却被眼前纷飞的蒲公英吸引了视线。原来是一位小孩子正坐在神龛前玩耍，看着他的冲天辫，志野明白这或许就是家宝口中的作夫童子。他刚想上前打招呼，作夫童子就害怕地躲了起来，可很快他察觉到志野并无恶意，便再次出现在他面前。作夫童子肉墩墩的脸蛋十分讨喜，志野想与他做好朋友，便将手中的剑玉递给作夫童子，邀请他一起玩耍。对方似乎并不能理解志野这番举动，反而将剑玉直接抛在地上。志野并不生气，反而邀请他吃点心。作夫童子这回终于听懂了，他绽放出一个灿烂笑容。志野见状赶忙跑回家中抓饼干，可等他再次赶到时，现场只剩下敞开的神龛大门，作夫童子早已不见踪影。志野与奶奶分享刚刚的见闻，成代却认为孙子看见的小孩是六柱，那是他的孩子，也是高桥的弟弟，可惜他在小时候就去世了，现在一定是六柱回来找妈妈了。乡间风光悠然绵长，漫山遍野绽放着盎然生机，石子却无暇欣赏，他正忙着地区长交代的任务，片刻也得不到喘息。可这片乡村实在过于偏僻，每家每户都藏在犄角旮旯里，难以寻觅。石子手持地图，却仍需翻山越岭，仔细搜寻每一处住户，这份艰辛让他倍感疲惫。在告别了这户人家后，石子决定抄近道，直接穿过农田抵达下一地点。然而崎岖的小路让他不慎失足，洁白长裙上瞬间沾满泥浆，狼狈不堪。石子站在日光之下，心中涌起一股难以言表的委屈，他究竟是为什么要受这种苦？第二天，石子发现衣架上晒得好好的衣服竟不知何时全部掉到了地上。今天万里无云，甚至连风也不曾吹动衣角，能给石子答案的或许只有空气中突然飘来的一阵蒲公英。石子好不容易忙完家务，顺势坐回女儿房间，与好友打电话聊天。他拿起桌上的镜子，正要观察自己是否气色红润，一张孩童的脸竟隐约浮现在镜面上。石子联想起搬进来后的一系列异象，心头涌上无限恐惧，那个孩子莫非是一只小鬼？正在这时，窗外突然下起暴雨，雨水冲刷走连日的闷热，却无法带走石子内心的恐惧。高桥的努力终于迎来回报，那个曾被公司看作是失败品的芥末味豆腐布丁，今天居然有顾客主动订购。正当高桥准备为这一事业上的新进展而喜悦时，一通突如其来的电话却使得陷入了不安。电话中妻子言语磕磕绊绊，似乎遭遇了什么困扰，他恳请高桥今晚能早些下班回家陪伴他。那不安的语气透过话筒清晰传入高桥耳中，瞬间牵动了他的心。高桥恨不得现在就飞去妻子身边陪他，可自己正在为全家生计努力，眼下实在是走不开，便只能拜托女儿去陪石子。今日业绩开张，妻子状态又如此不佳，高桥便决定阔绰一回，带着一家五口人去餐厅吃饭。石子明白丈夫压力很大，非常抱歉自己为大家添了麻烦，
高桥却选择闭口不谈此事。好不容易放松一回，全家人外出吃个饭，这会儿说什么房子和陌生小孩，终究会让老人和孩子们徒生担心。毕竟夫妻两人的事情还是要关起门来自己说才对。丈夫的这种逃避心态终究引起石子不满，毕竟自己掌管一家人吃喝拉撒，不说清楚婆婆还以为是自己偷懒呢。她执意要讲出内心的想法，石子对这座房子的忍耐已经濒临极限。乡间陌生的口音，地区长交代的任务，以及那个诡异的孩子，诸多种种让她几乎崩溃，甚至开始怀疑自己的精神是否出现了问题。奶奶程代闻言立即否定了石子的疑虑，那可不是幻觉，而是真实存在的作夫童子。两个孩子见父亲并不相信，便迅速拿出纸笔描绘出他们所见到的作夫童子，窄小的和服，瘦小的身影，还有那极具特色的冲天小便。果然大家所见到的孩子正是作夫童子，这让石子瞬间焕发精神，心中的郁结终于得以消散。原来那一幕不是幻觉啊，他明白家中的那些不痛不痒的异常肯定是这个小孩子的恶作剧。姊妹随后向大家介绍，作夫童子在岩手县其实是常识性的事物，只是他们刚搬来还不了解当地风俗。相传只要家庭能够善待作夫童子，便会获得好运的眷顾。然而高桥心中却充满了疑惑，为何只有自己看不见作夫童子呢？于是等到第二天，高桥便掏出摄像机想录下作夫童子的模样。这一举动令众人不解，那可是位小神仙，怎么会轻而易举被你用镜头捕捉？常言道心诚则灵，还不如你老老实实相信他的存在呢。正当高桥还在思索可行性时，家中这番热闹讨论被房梁上的作夫童子尽收眼底。既然作夫童子是岩手县特有的守护神，高桥一家特地拜访当地居民，以获取更多关于他的信息。经过询问，他们惊讶得知这个孩子背后竟隐藏着如此悲惨的身世。在过去生活并不像如今这般富裕，尤其是在农村地区，饥饿是家常便饭，因此许多家庭出于无奈只能遗弃自己的孩子。作夫童子就是这种孩子的化身，由于过早离世，他对孩子们之间流行的各种玩具一无所知，唯一的记忆便是吃饼干。此次探访让所有人都深感震撼，作夫童子的身世也让程代联想起早夭的六柱。当年正是因为家境贫寒，程代才不得已将六柱送走，谁知竟遭遇了空袭，而智爷也下定决心，等下次再见到自己一定要教会他怎么玩。郁郁葱葱的枝叶相互簇拥着，空气中传来草木的芬芳，使人心旷神怡。谜团被解开，对于这位能带来幸运的小神仙，众人忍不住心生怜爱。而这次家中传来的异响不再令大家害怕，他们知道那一定是作夫童子在玩闹。枝叶将家人的善意收拾进包裹中，郑重摆在神龛前，清风拂去烈日余晖，朵朵白花别在青绿的枝叶中，淡雅香气萦绕在鼻尖。枝叶向作夫童子保证以后会带他体验许多好玩的事物，他紧紧握住作夫童子的手，就像是一个哥哥对妹妹许下的承诺。在枝叶眼中，他从来不是什么神仙，只是一个需要被呵护的小妹妹。为推广产品，高桥带了许多芥末味豆腐布丁送给超市员工品尝。他本以为今天还是照常在公司上班，谁知却收到总公司发来的会面通知。高桥赶忙踏上返回东京的列车，原来曾经的上级主管在高桥失败的柿饼咖喱饭上研发了新产品，他想让熟悉原产品的高桥重返团队，这是多么好的机会可以重回总部。而高桥经过再三考虑后还是拒绝了主管的邀请。柿饼咖喱饭是他与另一位研究员柳原共同研制的产品，这其中凝聚了他们身为料理人的心血。出于对同伴的尊重与对产品的负责，高桥绝不可能抛弃柳原参与新品开发。虽然在分公司开拓新业务很难，生活也比较拮据，但这不是他忘记初心的理由。爱是做任何事情的底色，正是对料理的热爱，对伙伴的关爱，才支撑着高桥走到如今。高桥对原则的坚守在主管看来不过是冥顽不灵，而主管在愤怒之余又忍不住慌张起来。
原来所谓失败的柿饼咖喱饭仅仅是主管单方面得出的结论。前段时间社长偶然尝到这款产品，对其赞不绝口，表现出了极高的满意度。他很生气，如此美味的料理为什么没能顺利投入生产线，这要是被社长发现是自己擅自否决，肯定要吃不了兜着走。然而高桥心中也充满忐忑，他深知拒绝主管的要求可能会带来严重的后果，甚至面临被解雇的风险。然而忐忑之余，他却感受到一种前所未有的轻松。高桥已经53岁了，为几两碎银忙碌半生，在这个即将步入退休的年纪，他逐渐看淡了职场的纷扰与得失。无论是返回总部还是留在分部，对高桥来说都已不再是那么重要。回去了固然高收入，可是天天忙碌根本陪不了家人。在这里虽然粗茶淡饭，但是有孩子，有妻子，有母亲，还有那个他一直看不见的幸运神。眼下他最珍视的莫过于一家人能够和和美美坐在一起围炉取暖，地炉中燃烧的火焰虽不旺盛，却足以驱散寒冷，为家人带来温暖，日常还能用来烧水煮饭。高桥别无所求，只愿能像这地炉一般，虽平凡却充满力量，为家人撑起一片天空。火光在众人眼中闪烁，映照着孩子们心中对家的深深眷恋。是啊，正如父亲所言，他们终将独自扬帆远航，踏上未知的人生旅途。和家人相处的时间过一天便少一天，这栋大房子将来便会是鸟儿归家的巢穴，一家三代能齐聚一堂，其实是人生的一大幸事呀。今天是当地游园会的时间，一家人兴致勃勃地去玩耍，和奶奶程代在观赏当地的特色舞蹈时逐渐生出了幻觉。在闪烁的泪花中，那灵动的舞姿逐渐与记忆中的小儿子重合，他看得目不转睛，竟在返程路上提出要去车站接六柱回家。可六柱很早以前就在空袭中丧命，程代在此时却听不进任何人的劝告。孩子是母亲心间的一块肉，夜色是如此深沉，程代担心他会找不到归家的路。石子十分善解人意，答应陪婆婆一起去接六柱。而落在后方的高桥此时再也忍不住哭声，他从不害怕生活出的难题，自己扛过去便是了。可面对日益衰老的母亲，高桥心中满是害怕与不舍。母子一场终会分别，他无比盼望着那一天能晚点来。然而母亲的老年痴呆愈发严重，谁又能保证明天不是此行的终点呢？一路上程代对六柱的喜好如数家珍，这孩子是多么招人疼啊。在路边他遥指远处那片空地，轻轻哼唱起儿子最爱的那首童谣，岁月在程代口中缓缓流淌，就连晚风也沾染了无尽思念。泡泡球飞啊飞，飞到屋顶破了就消失，那样破碎的旋律如同尖锐的银针，深深扎进高桥心中，激起一阵密密麻麻的隐痛。在一片黑暗中，程代苦苦期盼的火车终于抵达，可为什么六柱却不见踪影？面对婆婆的焦急与不安，石子轻声安慰，六柱可是明天才会回来呀。程代这才放下心来。孩子们都适应了这里的生活，白天高桥和石子为儿子的足球赛加油打气，子美也在这时传来好消息，他在运动会上大放光彩，拔得头筹。夜晚夫妻二人携手坐在沙发上，静心聆听楼上女儿房间内传来的欢声笑语，心中的满足感几乎难以言表。曾经觉得空旷寂寥的房子，此刻在石子眼中却化作了最温馨的港湾。高桥深感庆幸，自己不仅有一双聪慧的儿女，更有一位贤良淑德的妻子相伴左右。近日母亲的病情还需石子操劳，可家庭的构建正是在相互包容与扶持中得以成就。这种平淡而温馨的生活其实充满了无尽幸福。次日上班，超市老板终于决定进高桥他们公司的产品，虽然种类不多，但也算是打开了销路。眼见持之以恒的努力终于换来回报，这让高桥十分兴奋。与此同时，石子正做着家务，孩子们去上学，丈夫在上班，家中空无一人，他却并未感到一丝孤寂，因为还有作夫童子陪着自己啊。蒲公英的花瓣又飘舞在眼前，背上传来的温热触感
深深触动了石子内心深处的柔软。高桥的事业节节攀升，他的豆腐布丁销量极好，考虑到柿饼咖喱饭也有极大的市场空间，市长决定将高桥调回总部。至于原先的主管，自然是下放分部，自己担心的事情再也不会发生，而事业又迎来了新一春，高桥为此十分开心。可还有个问题摆在眼前，全家人都喜欢上了乡间的慢节奏生活，如今要再次搬回东京，他们还能适应吗？围坐在地炉前，孩子们想起与伙伴的约定，想起这段时间的欢声笑语，对这里充满了不舍。于是高桥决定独自一人回到东京打拼事业，然而噼啪作响的火焰给出了最终的答案。就像高桥曾说的那样，他其实是众人汲取温暖的地炉，大家之所以能聚在一起，不正是高桥在默默守护大家的幸福吗？石子和孩子们一样，对这里充满不舍，可一家人团聚在一起才是世间最重要的事情啊。岩手县的经历此后会化作一段美好回忆，封存在每个人的心中，而身边相伴的彼此才是内心最温暖的慰藉。夕阳的余晖染红了整片田野，面对即将到来的分别，家宝心中满是不舍，他与志野约定，即使离开也一定要把对方放在心里。第二天，志野带上泡泡机去与作夫童子告别，因为他还记得那个约定，要教作夫童子玩很多有趣的玩具。阳光下的泡泡折射出七彩光芒，遗憾的是自己此后就不能陪着妹妹了。望着那样灵动的双眼，志野只希望作夫童子能开心过完每一天。一旁悄悄观察的石子二人也终于欣慰地笑起来，尽管高桥还不能看见作夫童子，但这个家正因为有他才变得好起来。石子却不这么认为，事在人为，丈夫的辛苦她都看在眼里，她很清楚是高桥付出的汗水换来了一切，高桥又何尝不感谢自己的妻子呢？其实是家人之间的守望相助才营造了如今的美满生活，他们依偎在一起，心是如此的紧密。夏天就要结束了，翠绿的枝叶染上些许红色，稻穗终于探出头，高桥一家也正式踏上了返回东京的路途。在这短短的几个月里，他们收获颇丰，更重要的是他们终于明白家这个字的意义。沿着来时路，高桥一家人迎着太阳一直开到暮色四合，终于抵达东京。只是在下车时，志野惊讶发现曾留给作夫童子的大包玩具不知何时竟被他归还了回来。他们走进餐厅，服务员询问这一家六口都需要什么，这一次没有人会再惊慌。原来作夫童子带着那包玩具回到了这个家中，熟悉的笑声在耳畔响起，他们只觉得自己是全天下最幸福的家庭。全片完。有爱的作夫童子是上映于2012年的日本剧情片，主要讲述搬至江村的一家人发现家里竟接二连三发生奇怪的事件，当真相揭开，一家人的命运也由此改变。这是一部温暖治愈的影片。夏日的日本乡村美得像一幅水彩画，淡雅而又清新，没有跌宕起伏的高潮，也没有紧张刺激的情节，在舒缓的节奏里奏响一曲夏日幽歌。二月相信大家对高桥的景象并不陌生，因为他所展现出的特质正是成百上千个东亚家庭中最常见的父亲类型。高桥是一个典型的家庭顶梁柱，他将家庭内外的风雨全部扛下，成为家人们赖以生存的保护伞。他默默承受着事业上的不顺，女儿的不理解以及妻子的担忧，而这之中的苦楚却从不向家人吐露分毫，这样沉默如山的父爱让人感慨。影片结尾，夫妻俩在讨论作夫童子带来的好运时，石子却认为这一切并非作夫童子的恩赐，是他们的努力以及对生活的热爱才创造了一个美满的结局。或许只有勇敢面对生活中的困难和挑战，才能迎来更加美好的未来。影片中作夫童子的形象十分可爱，不知大家是否了解日本的其他小神仙呢？欢迎多多留言评论。好了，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晚安，我们下个故事见。